1层、2层、3层、4层啊，准备干第4层。今天啊，开始的话差不多就进入那个倒计时了啊。每天那个加快一点速度啊，因为下雨也不止吧。反正也是干第4层了。第4层的话，上面还有那个1层，就相当于只有2层了啊。2层就差不多了。努力还是能很快的，是吧？开干！今天啊，干第4层，那边的4层已经干好了，现在在干这边1层、2层、3层、4层啊，然后上面还有5层啊，差不多明天把4层的搞完，这个和那个这个，然后后面还有一些，中间一个还没做，明天基本上所有的4层啊，应该是没有多大的问题的，差不多了啊，终于已经要进入那个倒计时了啊，干好的那个倒计时。其实整体说下来的话，就是这个地基啊，确实有点划不来，花了太多的时间了，是吧？前面的话也没有什么那个人过来，就一家4口，咱们家的啊4个人干。现在的话有那个大妈过来2天，姨妈也是过来好几天，然后还有一个那个大叔师傅，是吧？所以说快一点，那个借的话，要不然的话，说实话真的还是挺快的啊，这个。下一次的话还是会有经验的啊，那边还可以干1栋。好了，终于啊能看得到这个成果了，大家也是一直以来打卡支持小一小莫啊，感谢你们了。然后想看小王子和小虎的，去那个小号小一小莫家的那个小一小莫家哥哥的日常视频，去看那个每天会更新。然后这边的话就先更新一下这个，因为1天更新的话实在是来不及啊。感谢大家了。